大甲区的太白里有几啊条农路。 路基挖空，路面破损，地方的代表要接到相关的单位来会勘，要争取经费改善道路。这是大甲区太白里新兴段的农路，因为过去伫做时无做冻土墙，即使路基老了了，毋料造成边的农残灌溉的水流失去，路面嘛拢害了了。大只的卡仔啦，爱修理车要创啥？咱若要再一高阵进前要创路南啊控。 拢袂当要，拢爱经过这条，所以外口遐放甲足厉害。在地乡亲表示讲，有真侪农路铺20多年啊，拢毋捌修理过，即马路面拢害了了啊。因为安尼，民意代表专工邀请相关的单位到现场会勘，希望讲会使争取经费来修理农路。那预计会配合民众收割的时间，大概7月初的时候会进场施作。 市府水利局表示讲，除了新兴段、毛规划日新段等农路修理工程，总经费是150万，估计9月中旬就会完工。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